跟别的人不清不楚。跟你谈人说不定也跟3个女的聊天呢，你别再被骗了。张婷，你给我站住！张婷，你是谁？你给我站住！是不是你划了我的车？这上面是不是你？这是不是你划了我的车？我可算找到你了。怎么着奇怪的？你不承认呢，张婷啊？你是张婷女士是不是？我是赵女士的委托人，我是一名法务啊。这个车是不是你划的？为什么人家联系好多次不解决这个事呢？你能确定是我吗？还找个这个衣服都一样，这个衣服、发型包括穿着都是你，你都没有换啊！前前后后联系你3次了，搞失联。拿了一个人发型衣服一样就说是我，这头发只能我扎，衣服只能我买。从你进我小区那一刻，监控都已经拍下来了。我连你是谁都不知道，我为什么要进？张婷女士啊，你也不要在这里这个胡搅蛮缠。你说你不认他也好，怎么着也好，这个车是不是你划的？你心里边比谁都清楚。这个车不是我划的，我再说一遍，不是我划的。你不用再狡辩了。委托人过来就能说来。你也不要在这，你也不需要在这狡辩，张婷女士啊，小区里边还有其他录像。你的证件也拍得清清楚楚。如果说执意狡辩的话，对吧？那么今天如果说咱能好好解决的就解决，解决不了的话，咱们就直接走诉讼程序。你也不用唬我，刚刚那个视频里根本就没有。从你几点几分？你几点几分进的大门？哎，我进大门的车就是我。几点几分进的大门？几点几分出来的？没有人在这跟你纠缠这么没必要的事。前后联系你3次了，一直以各种理由拒绝这个事。你是谁教唆的？你来划这个车，我们都知道。他教唆？你是不是王凯的女朋友？是不是他的女朋友？是不是他教唆你过来划我的车？你也知道，是你没有知道我是他前女友。教唆我是我们做的吗？就是他教唆王凯，我知道我是他前女友，你去我小区划我的车，是不是？这我们一回事，张女士，张婷女士。就算我承认你是他前女友，我知道你是他前女友，我就问你，这个车是不是你划的？哎，那因为他是我男朋友的前女友，我就要划他的车吗？因为他借了我的钱吗？我有意思吗？因为他借了我的钱，我起诉他，他要还给我，然后他又让你过来报复我。起诉那个事儿，你好意思说起诉那个事儿吗？我为什么不好意思说？期间的共同花费，我用法律来保护我自己的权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现在这个说知道他是这个王凯的前女友了，现在这个现在知道这个你跟王凯在谈恋爱啊，现在知道他是谁了，对吧？现在这前因后果弄明白，承认了。这个车是不是你划的？我只知道他是谁，这个车谁划？那你为什么刚才不说呢？刚才也不认识他，假装不认他呢？那不是我们说着知道了吗？那我去我小区那这个车他就是他。那你去我小区干嘛？我问你。我不能去吗？小区住那么多人，我不能进去吗？你去我小区当天，我车就被划了。王凯又发了朋友圈，你能给我解释解释为什么吗？你小区。那条朋友圈你能解释解释吗？来，这条朋友圈你可以解释吗？什么叫被遭报复了？你给我讲讲为什么要这么发？这是你跟他的事好吗？张婷女士，我希望你不要在这狡辩了啊！如果说我们走诉讼程序，我有1万种办法把这个所有证据聚集到一块儿。你也别在那嘴硬，你爱走什么诉讼程序，你走什么诉讼程序好吗？别嘴硬的应该是你吧？张婷啊，我现在很郑重的告诉你，我没有在这里跟你开玩笑，我也不像其他人一样说就这样而已。我也没有证据，所有的证据已经足以证明你划了人家的车，你属于故意损害他人财物，是人家修车修了8000多块钱，你属于故意毁坏他人财物。修了8000多块钱，你开什么车？你能修车修8000？你别吵这个没有用的啊，张婷，我现在郑重告诉你，抛开其他事不谈，现在就是你损害我这个委托人赵女士的车，现在让你赔偿，故意损害。你看，这个是发票，是不是8000？谁想讹你们呀？你抛开其他事不谈，网上找一个这个什么单，你就过来问我要8000块钱。你划了我的车，你到现在还在嘴硬，替他狡辩吗？张婷女士，你属于故意损害他人财产啊！根据民法典规定，故意损害他人财产是要失去人身自由的，你听清楚没有？情节较轻的3年以下，情节较重的3年以上，7年以下，没有人在这唬你。我现在很郑重的告诉你，就几年行吗？行吗？你走吧。执意不去。我问你，执意这样下去，不解决。还有他的消费记录，看到了吗？他跟我谈着能跟3个女的聊天，跟你谈着说不定也跟3个女的聊天了，你别再被骗了。我操！那我前段时间还贷款给他买辆车了，不行，我打电话问他。哎，你先别问了，这个，你现在真清楚他什么样的人了吧？是，那把我这个钱可以退，我能帮你退啊。但是现在你不要打草惊蛇，你现在要做的就是把所有的证据罗列好，证明他从你这儿拿走了钱。待会儿呢，跟我去弄一份这个委托协议啊，把这个事委托给我，我来帮你解决，好吧？现在去罗列证据，好吧？哪也不要去了啊！想解决的话就哪也不要去啊！我现在啊，赶紧去吧。
那个各位朋友们，在现实生活中呢，你切记遇事一定要冷静啊，不要为了一时这个义气为别人出头。如果说你遇到这样的事，不知道该怎么解决，联系我，我来帮你解决。